听说狗哥家有私人医生，他一定能帮我找到产房。他家住几楼来着？狗哥住在111层。你怎么知道他家住几楼？狗哥女友火火是我闺蜜啊，上次生日来过一次。沈天，喝点什么？有咖啡吗？没有，狗哥喝咖啡晚上做噩梦。为所有爱执着之痛。狗哥是成功人士，我看过狗哥的采访报道。我有私人产科医生，沈天你宝宝的事不用担心，我能见见这位医生，启动一级救援。我是狗哥的贴身产科医生啊，小雨女士，难道您有你给我的跳跳。